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邱敏杰的频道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邱。观看我的影片，让我们一起骑着脚踏车，看到更宽更广的世界。我们现在人在我家，我们准备要去石原岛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骑脚踏车要看到更宽更广的世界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工具，那就是脚踏车的吸车厢。要有吸车厢，才能把我们的脚踏车带出国，然后我们才能骑着脚踏车看到更宽更广的世界。所以今天要跟各位介绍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，我们就来进行一个企划案，如何带脚踏车搭飞机企划案，把脚踏车装箱，装完箱之后呢，还要带出国，带出海关哦。然后呢，在日本石原岛玩完之后，再从日本石原岛把脚踏车装箱带回台湾，然后再把脚踏车组好，这样完成一组的解决方案 ，Total Solution， 代表我们这个企划才是真正的成功。所以我们开始来装箱。单车筋斗云的吸车箱有多种规格可以选择，可以买吸车箱，也可以租借吸车箱。单车筋斗云经过多年经验累积，实用性跟安全性绝对没有问题。详细教学影片都有放在单车筋斗云的 YouTube 频道，影片连结我放在影片说明栏。影片拍得很仔细跟清楚，照表操课即可。在打包脚踏车的过程，注意以下原则：不能带车灯，因为车灯属于锂电池，不能放在托运行李。轮胎要泄气，不能带气瓶，这是防止气压问题造成轮胎或气瓶爆炸。只要把握这几个原则，就可以顺利带脚踏车出国了。我们基本上就完成装箱了。这个轮胎记得泄气，碟塞的卡钳要塞50块硬币，才不会误触。这前面也要塞50块硬币。它单车筋斗云吸车箱很厉害的地方是它有这个支撑架，它设计说不怕你重物硬压，它这边可以保护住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就把它搞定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这个还有点空间，我们把它塞我的行李，卡鞋、安全帽在里面，然后再一个衣服，基本上这样就搞定了。然后把它关起来，剩下的那个4方扣把它扣起来。基本上我们已经装箱好了。那还有一点要注意的是，这个灯千万不能装进去，因为托运行李不能有锂电池。我们量一下重量，23公斤，大概24公斤，差一点超重。好，我们装箱完毕，那我们期待明天去机场正式通过海关，要过海关才算是真的成功啊！单车筋斗云的吸车箱，棒棒！我们把脚踏车打包好，加上我个人的一些衣物跟行李，塞到这个吸车箱，整包皮箱在这边。单车筋斗云的吸车箱还有一个很厉害的设计是它有轮子，所以推起来很轻松，这样推着走。那我们推在这边，等一下司机来接我们。那我们现在把吸车箱放入我们的大车里面，那我们往机场前进。我们来到虎航的报到柜台，我们准备要挂行李。现在这个动作最关键了，我们的脚踏车到底可不可以顺利上飞机？现在很紧张哦。那基本上其实只要把握几个原则了，要把轮胎的气卸掉，然后第二个这里面不能放电池，气瓶不能放，气瓶也打没，所以气瓶、电池不能放，然后气要卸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确认一下，气有卸掉，没有钢瓶，没有锂电池，这样子就可以放心离开了。通常是这样，脚踏车它没办法走一般的 X 光机，它要另外验，所以脚踏车会另外送。所以基本上就是放在这边就好了，我们就可以离开了。所以只要确认再确认，确认气有卸掉，然后没有钢瓶，没有锂电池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离登机不到1个小时。我手机还没有接到电话，就代表行李没有问题了。理论上应该是你行李有问题，地勤会打给你嘛。这个问题无解，因为我们脚踏车它就是没办法过那 X 光机，它一定要拖去另外一个地方。我也不知道拖去哪里，我们也不知道会怎样。我这边用的方式是说，我们就手机 standby 嘛。那你没接到电话，没消息就是好消息。所以理论上而言，我们单车筋斗云所装的脚踏车的那个行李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那我们石原岛见。我们下飞机了，抵达石原岛机场，等一下进行最刺激的环节，等脚踏车箱的环节。
如果看到脚踏车厢，就一切安全了。我们顺利领到我们的西车厢了，也顺利出机场了，把这卡皮箱从台湾运到石原岛机场。接下来我把它赶到饭店，然后把脚踏车组好，就可以开始骑脚踏车了。好，我们终于找到这台车，放在这里面啊。OK， 顺利找到计程车，我们去饭店。没事情啊，石原岛计程车也蛮好叫的。付钱解决。我们把脚踏车运到这间 Comfort Hotel， 我们等一下就做房间 check in 的动作，然后去房间把脚踏车组装起来吧。我们风尘仆仆把单车筋斗云的西车厢运到石原岛的饭店里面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最令人期待的环节，把脚踏车组起来的环节。这个里面要放脚踏车之外，还可以偷塞一下自己的东西。我们来确认一下卡鞋跟安全帽有没有带到。没带到就糗了，没带到就要在石原岛买了。确认卡鞋跟安全帽有带到。然后这单车筋斗云西车厢，它有一个最主要的优点，跟我之前用过的西车厢比起来，它不用拆踏板，它很宽，所以你看它这个容纳的空间很大。这个还绰绰有余，都不用拆，只拆前后轮就够了。拆踏板非常麻烦，我能不拆就不要拆，连把手也都不用拆，把手直接对折就可以了。它有一个最主要的功能，就是这个支柱的功能，就是它怕有人硬压在上面，所以它提供梁柱啊，在西车厢里面当梁柱，增加保护的效果。那我认为其实这样子保护效果就非常好了，这样你要把脚踏车弄坏还非常难呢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脚踏车拿出来进行组装的动作，就是把前后轮装上去了。反正只是装个前轮跟后轮而已，3-2下就可以搞定了，简单啦。装前轮跟装后轮的环节，我们就用超级快转度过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到我们本频道最重要的环节，就是我们要帮脚踏车打气。我们一起来打气 ，fighting！fighting！好，我们等他把气打好，还是要电动打气筒啦，不然用这个手打了，不知道打到什么时候，因为没办法带气瓶嘛。然后你带那个大支的又太重，所以电动的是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，轻便。好，我们来做最后一次打气的动作，让我们来一起为这台脚踏车打气 ，fighting！加油加油！好，我们打气完毕，那接下来就可以开始骑脚踏车了。我们期待我们在石原岛的单车旅行。很久没回到日本骑车了，这次终于在踏上 Ishigaki 石原岛骑脚踏车。带脚踏车出国非常麻烦，我知道。可是当你把自己的脚踏车骑上国外的道路，舒服啊！麻烦一点就交给单车筋斗云的西车厢，车厢设计很好，保护性很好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开始来骑脚踏车探险了。你怎么戴眼罩？这个马戴眼罩可能是防虫的哦，第一次看到马要戴眼罩。漂亮的沙滩，给大家来到一个制高点，可以俯瞰海洋，看到海喽。石原岛这边的海湾好像都是属于潜水的，风平浪静的，全部都是天空之镜，无风不起浪，没有风啊。现在温度31度，可是觉得很热，可能是很潮湿，31度就有40度的感觉。前面这个水笔仔跟我在台湾台北河滨公园看到的水笔仔有87分像。有阿伯在钓鱼，隔壁的乌鸦就在那边蠢蠢欲动。听说日本的乌鸦都很贪吃，我们来跟乌鸦玩一下。我手边刚好有吃不完的三角饭团，我们来喂乌鸦。我们把三角饭团放在这边，看乌鸦会不会来。来了，你看，乌鸦真的很贪吃哦，蠢蠢欲动哦，会吃吧乌鸦？哎呦，放没几秒就来了呢。我有吃哦。哇，爽到一个饭团全部。就跟着有来，跟着有乌鸦来了。哎呀，来喂乌鸦就好了啦，来喂乌鸦就。我看起来日本没什么麻雀，应该都被乌鸦吃光了，因为乌鸦太凶了。哇，三个要分食一个三角饭团。乌鸦是杂食性动物啦，应该都会吃了。这个饭团这么好吃，我吃了1口、2口，你看有在吃啊？哇，爽啊！好了，那个饭团放在那边，乌鸦应该就会吃完了。我们继续往下一个点迈进。石原岛超级热 ，Super 熱い，好想喝冰的饮料啊！现在石原岛荒山野岭的，也不知道哪里有卖饮料。
这边有一个贩卖机。类似可尔必斯，有气的可尔必斯，好喝。石原岛的牛很有名哦，都在这么好的环境下吃草，难怪肉质这么好吃。石原岛的某个小海湾，石原岛真的是不错，蛮好玩的。飞机只要坐不到1个小时，屁股都还没坐热就到了。带脚踏车来龙溜人自由行非常好玩，又便宜，因为机票又不贵嘛。然后住宿也不贵。这边看过去，依稀是鸠间岛、西表岛、新城岛、小滨岛、黑岛。西表岛也许我们有机会去。这边是八重山群岛啦，就是会有很多岛，类似我们澎湖群岛的概念。八重山群岛我觉得又更好玩。这个是甘蔗啊，甘蔗，所以看起来石原岛也是有产糖哦。因为有甘蔗就有糖啊。有一位前职棒球员的外号就叫甘蔗，黄甘霖啊。甘霖老师，黄甘霖甘蔗是阿令的老公，那个是铁牛。铁牛他们把那个土翻起来，应该是要种凤梨的。哇，它这个土翻得很彻底呢，这个土壤应该很适合种凤梨。贩卖机内部长这样子啊，日本贩卖机蛮多的，因为它可以收1000块的，不一定要带零钱，带1000块就够了。我们来到川平湾，大名鼎鼎的川平湾，后面可以搭那种玻璃船啊，川平湾。观光景点，来石原岛必来的哦，川平湾，在那边削甘蔗，好想吃哦，好想吃哦。他如果现在来问我，削了呢要吃吗？我一定会说那怎么好意思？那甘蔗看起来很好吃，很甜哦。石原岛的风狮爷很有名哦，后边那个是风狮爷的雕像。这边有个 Strava 路段 Club Med Loop。2.08公里，平均坡度-0.1%。我看起来这段蛮有机会来刷 Strava 的哦。第1名4分12秒骑完，均速29.7，所以我们只要均速30就可以刷到 Strava。我们来试看看，无聊啦，假扮修营啦，来刷个 Strava。我们准备开始喽，计时起点开始 ，Go！ 是了，领先4秒，领先5秒，遇到下面。领先15秒，剩700公尺，领先16秒，哇，漂亮的海！领先18秒，3分49秒，刷到了。把握我讲的原则，前天先做一下功课，简单的拿来刷一刷。我评估一下这个均速30就没有很难啦。沙滩车哦 ，Club Med 还可以骑沙滩车。下雨喽，太阳雨，下个雨可能会比较凉一点哦，舒服一点。远远的那个海滩有可以下去玩水哦。这边可以划独木舟，我大概看了一下，90分钟日币3000，大概台币600，就是在这个淡水跟海水的交界处，那边有很多水笔仔。这个水笔仔跟我在台湾看到的水笔仔有87分像。甘蔗采收，甘蔗，它从这边掉到这边。它这个机器的原理是从这边把甘蔗把它缠起来，然后弄上来，然后这个铁牛就把它拖着这台机器，就可以这样运作，然后就可以采到甘蔗。这甘蔗一定都是要拿去榨糖的啦。心心念念的捡一只甘蔗来吃，这不好啃呢，怕牙齿啃坏掉。没有味道，补一下血糖。肚子饿了，骑了4个小时了，现在中午12点了，等一下我们去找个餐厅来吃饭。还不错。听说以前人小时候也是这样子捡甘蔗来啃。刚才捡了3根啊，我们就带在路上当补给了。那大哥正在抽根烟休息一下。こんにちは。こんにちは就是你好的意思，我也在讲这句话。打田打到一半，他要抽根烟补给一下。石原岛有点荒凉哦，没什么人没什么观光客。我们来吃个东西啊，晚上要预约的样子，白天不用。加这些物件，肚子饿，赞哦。这样子大概台币300多元。哦，蛮美味しい。然后我们吃一下午餐，吃完午餐，下午再看要干嘛。我们吃饱喝足了，蛮好吃的，2000日币有找，400有找，秀了，吃得很饱，很好吃。那边有待宰的羔羊啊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石原岛的凤梨田。
这个跟台湾屏东的凤梨田有87分像。这个干的草不好吃吧？哎呀，这个喂马要小心了，小心手被它咬到。马的咀嚼力也是蛮强的。我们来到了玉曲旗展望台，每天都在看海啊。啃一下刚才捡到的甘蔗。还好，没有很甜的，没有台湾的甜呢。有什么甜味啊？不值得这样啃它。有人在跳飞行伞哦，明石什么什么什么的体验飞行，应该是跳到这边来。我们现在正在往品酒堡起灯塔的方向，遇到一个状况啊，这个沙小，为什么日本人你们会这样设计？这个 very dangerous， 很危险，这么大一个缝。哪有人缝这么大的啦？喂，这个真的是很危险，这个完全要垂直过去。那下雨天呢，不要刹车，过的时候也不要刹车，就尽量垂直过去，慢一点，甚至要停下来牵着过也没关系。我靠！你看，一不小心又卡下去了。这个一不小心卡下去，门牙就没了。怎么日本人会这种设计嘞？这太危险。那你如果临时遇到这状况，也不用担心，你就垂直过就好了，垂直过就不会有问题。啊，不要刹车，这个可以直接把脚踏车立起来哦，太夸张了。反正无论如何，我们改变不了太多，小心一点就好了。这个是马路中间立车法。我们来到石垣岛最北端这个灯塔。这个石垣岛最北端呢，非常的漂亮。只是我对石垣岛最北端很不谅解的地方是，为什么有那2个杀人水沟缝？我们看一下360度环景，那个海岸线非常漂亮。啊，很热啊！看到这个水就要赶快把安全帽跟那个打湿来，很湿很闷热。在石垣岛表演狗喝水已经变成我们的一种习惯。漂亮哦，已经开始有一点审美疲劳了。石垣岛的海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。良心商店，这个芭蕉要500哦，这样100块哦，100块246，这个轻轻的要不能吃，这个还要回去放黄呢，来不及了。这个大概还要放个3、5天才会黄。有4只待宰的羔羊，这个应该都是要养来吃的吧，小羔羊。这位大哥是跳飞行伞下来了，应该这边等车来载。自由行最棒的优点是都可以看到当地的风俗民情。我每次来日本，我最喜欢看日本的小学生在打棒球。我们看一下日本的小学生怎么练棒球的。这个在练短打 bunt。日本很着重小球战术，所以很注重短打的技巧。哇，很厉害呢！还会故意闪界外。这个 mango 看起来很好吃哦，一颗2000元，有点贵啊。这样一颗要400元哦，这太贵。这个是稻田的秧苗，要怎么收获先那么摘。这在插秧。我们进行日本石垣岛的农业考察，那个阿伯正在插秧。冲绳石垣岛这边很多这种石敢当，石敢当是什么意思？石敢当是一种起源于中国，在东南亚地区，尤其是琉球、冲绳流行的民间信仰，立于路口等处的石碑或石雕，用于辟邪镇煞。传统上认为恶灵只会笔直前进，无法转弯，因此会在直路尽头的 T 字路或3岔路口设置石敢当，阻止恶灵进入房屋或住宅区。念稿完毕，考了这么久，我终于知道石敢当在干嘛了。这边是米纸烧工坊。就是一些雕像可以看，我是觉得还好了，不要门票。向晚意不适，驱车登草原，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后面这个海湾，有的人在滑 SUP， 这个夕阳照洒下来，搭配这个海景，搭配这台这么帅气的公路车立在那边，这幅风景非常漂亮。那各位有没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这个公路车怎么架起来的？好，隐形立车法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这个公路车很完美的架在上面嘛，很漂亮嘛。那其实是视觉错位的技巧哦。那有个树枝，就地取材，找一个树枝，然后顶住这个 BB 的中心，这样子，然后我们从那边看过来的话，就会被这个曲柄挡住。然后就可以形成一个很漂亮的隐形立车法。我们再确认一下，这样子就可以很完美无瑕的遮住那根树枝。隐形立车法也要记得哦。我们去竹富岛玩一下，买了竹富岛的船票，脚踏车放在这边，这边可以上脚踏车。竹富岛到喽，我们来竹富岛逛一下。听说这边有水牛可以看，
水牛拉车，大名鼎鼎的竹富岛水牛车了。来竹富岛之后坐这个水牛车，不过我们有脚踏车可以骑，就不用搭水牛车了。听说那个水牛是台湾引进来的。竹富岛太热，吃个冰消暑一下。哦，这边的天气很热。所以700日元，140块台币。竹富岛的路都是这种黄色的，这个太阳超刺眼，超级刺眼，没有戴风镜不行，没有戴墨镜不行。以前人为了躲避台风之类的，它的墙就会做成这样，这个就叫石垣。竹富岛的海边蛮漂亮的。小叶，我们明年来这边拍《我爱夏天》企划案了。这个蓝真的是很厉害的蓝，非常蓝。竹富岛在隔壁而已啦，很近啊，搭船不到20分钟就到了，屁股还没坐热就到了。竹富岛的海边的景色，红东尼 Kiledes， 刚才听到日本女生讲的，真正的很漂亮。在日本打混了几天啊，这个滨就是海边的意思。哇 ，Kiledes， 竹富岛的另外一个海滩，另外一个滨，阳光很刺眼，海水很蓝。这有个荡秋千可以玩一下。竹富岛的小猫咪睡得很熟，看它睡得这么熟，我也不好意思吵醒它，应该是还活着啦，它的肚子有在动。我们现在搭船离开竹富岛，又要回到石垣岛。我们要搭船回到石垣港，反正这边8重山群岛，就是这边一直拢路灯就对了，一直得准啊。我们再去买船票，我们买了去西表岛的来回船票，台币大概1600、1700。我们去西表岛走走，脚踏车要放前面，反正他会把我放好就对了，没关系了，不会怎样。这边都是风平浪静。我们踏上西表岛的土地了，我们去领一下我们的脚踏车。差极了，一直没找到我的脚踏车，底下了，不来骑，所以我们去骑脚踏车吧，在西表岛骑脚踏车哦，应该蛮好玩的哦。世界自然遗产西表岛，后面这个是西表岛的凤梨田，我看起来跟石垣岛的凤梨田有87分像。哦，太热！在西表岛表演狗喝水已经变成我们的一种习惯。西表岛最大的船普内川，很壮观哦。这个可以坐船啊，不过我们今天没时间坐船了。红东尼 Kiledes。我这样看起来，西表岛蛮好玩的。西表岛可能比石垣岛还好玩。下次应该要主攻西表岛，就是一到了石垣岛之后就直接来西表岛住。不过西表岛有一个缺点，就是没有便利商店，所以生活应该稍微困难一点，因为没什么店啊，规拢都没店呢，前不着村后不着店了。过了这个村就没那个店，没卖东西的很少啊。前面人在砍什么？这甘蔗。再砍一些甘蔗带回去，还要载人家行李。我们来到子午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很神奇的路线哦。子午线是什么意思？连接南北极端的假想线。子午在中国分别代表正北与正南的方位，故连接这2个方位的线称为子午线。子午线是划分时区的主谓句。反正这边就子午线就对了啦。西表岛的海边，来8重山群岛玩，就是一直在看海。整路没有车呢，规龙都没人，我独享。可是这边哦，车少到我会怕。下次我们来个企划案哦，西表岛住个3、5个晚上，应该会很爽哦。好啦，明年我爱夏天就来西表岛拍好了。那什么意思啊？全部的字我只认那种西表岛了，拍摄我日本文盲啊。前面有个塔内路 Tunnel 隧道，我们来逛一下白滨这个地方。白滨开到船浮，船浮应该是也是西表岛的一个港，岛内的船呢。我们来这个干妈店补给一下。2个才373哦，70块、80块，不贵。补给一下，有点爆掉，没吃午餐了。Bad news， 刚才买的那个糖果太硬了，我的牙齿被咬坏了，咬裂了，有一颗牙齿咬裂了，回去要找我学长补牙齿了。没想到在石垣岛战损了一颗牙齿，学长帮我看一下牙齿，惨了，不会痛啊，就感觉它裂掉啊。我们用 Google 翻译来翻一下它到底是什么意思。欢迎来到西表岛，这边有丰原哦，51公里。丰原应该是西表岛的东南边的啦，所以西表岛路可以通的地方大概50公里，东南到西北了。遇到一个要去swimming，他要去游泳。很多寄居蟹啊，代表这边还蛮原始的哦。
仔细看还蛮多只的呢。哎，整个海岸都是寄居蟹呢，满满的哦。没注意看不知道呢，一注意看就很多只。西表岛是蛮原始的了，壮观的普九川，有人在钓鱼哦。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西表岛随便一个海滩都这么漂亮，而且没什么人呢，没什么游客呢，真的是早知道安排多一点时间啦，应该这边住一晚的。明年我爱夏天企划案就来西表岛拍。超级我爱夏天呢！我们在西表岛的某个漂亮的海滩，我们再来示范一下隐形力车法。把握一个原则，要找一个树枝，利用视觉错位的原理，顶住另外一端的 BB， 这样就完成一个隐形力车法。看一下有没有像，勉强算了啦。西表岛这边也有租摩托车的，这种应该是电动的哦，3轮车，我看起来蛮理想的。我们看一下多少钱。3个小时4500，从早到晚的话6000，24小时1万，没有带脚踏车的一个方案。我们又回来到西表岛的渔港了。那我们西表岛的行程就到这边结束了哦。所以我们这次石垣岛玩了很多地方哦，有玩了石垣岛本岛、竹富岛，看了水牛，然后再来西表岛。那我们8重山群岛的行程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好玩舒服。我们在石垣岛玩了5天4夜，那等一下要搭飞机回台湾了。趁饭店 check out 之前，我们把脚踏车装箱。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装箱简单，就是它只要拆前后轮就好了，很简单。开始哦！带自己的脚踏车出国骑，非常好玩，可以说是人生一大乐事。想尝试的朋友们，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买下去就对了。我们之后会办个会员抽奖活动，抽一个全新的单车筋斗云吸车厢，规格任选，老板一定不会拒绝我，毕竟我都下重本拍摄了。好，我们把脚踏车 pack 好了，那接下来就可以去搭飞机了。里面要再确认一件事情，轮胎气要卸掉，没有气瓶，没有锂电池，没有灯，基本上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去搭飞机了。我跟他叫想知道5门的，他给我那个4门的，还塞得进去。我们的汽车厢哦，居然可以塞得进来，真的是出乎我的意料。这种就很理想啊，这种他那个后座打下来就可以，把人家计程车弄得这么麻烦哦，多给一点小费合理的，2400。Keep change，keep change，对，多给人家600日币的小费，人家就爽了。我们把吸车厢搞到机场了，都准备搭飞机回台湾。还好啦，不会很难。石垣岛不错，我一定会再来石垣岛，很好玩。我们离搭飞机还有一阵子，那我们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它这个很理想哦，可以当桌子，然后可以充电。好，我们工作一下。现在是最紧张的挂行李环节，应该没有问题吧？现在是最紧张的过 X 光机环节。Just make 过得去。Just make 嘟嘟2后加那个轮子过 X 光机，很紧张啊。OK， 没事情，我们过安检了，所以还是把握一个原则，要泄气，不要带气瓶，不要放电池，这样就没事情了。都放一些衣服那些没关系。我们脚踏车行李顺利通过安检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回台湾，期待这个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可以顺利平安的出现在桃园国际机场。我们回来到我最爱的台湾的桃园国际机场，我们去领脚踏车行李，所以我们顺利把这台脚踏车从石垣岛风尘仆仆的运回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把它运回家，我们就在这边等大顺哥，我约好的保姆车司机。我们顺利送到建材，接下来我们回家。欢迎凯旋回国。我们风尘仆仆回到家了，很轻松，很轻快哎。对啊，一个人就可以完成了。我们风尘仆仆从石垣岛把这台脚踏车运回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个最关键的动作，把脚踏车组起来，然后把整个吸车厢收好。这样我们整个企划案就完美的结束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只需要拆装前轮跟后轮，不用拆装踏板，更不用拆装龙头，是我见过最厉害的设计，非常方便跟节省时间。我们把脚踏车组装好了，基本上就把前后轮装上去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进行最重要的环节，我们来帮这台脚踏车打气一下，打气。加油加油 ，fighting！加油加油加油！
前轮打气完毕，现在是换后轮要打气，我们一起来帮这台脚踏车的后轮打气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 ，fighting fighting fighting！ 我们打气完毕，基本上这台脚踏车已经组起来可以骑了。我们做最后一个动作，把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把它收纳好，那我们整个企划案就结束。组合开始。单车筋斗云吸车厢的设计理念跟巧思，全部都是自己开发的，使用简单，保护效果一流。吸车厢平常没有使用时，收起来不会太占据家里的空间。总之，我非常推荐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。老板，记得要留一个全新的吸车厢给邱敏杰频道的会员哦。我们把这个吸车厢搞定了，这样子就完成一整组的企划案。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，它可以租借，也可以单独买断，很棒的吸车厢，我用起来非常理想。影片到这边结束，未来我们持续用单车筋斗云的吸车厢，带着我们的脚踏车去国外骑脚踏车，看到更宽更广的世界。再见，拜拜。